沙伦农场这一区的草场收成了。割过的草场有的会像这样留下喷水管下方一丛一丛的草，这些草长长了以后就变成环境质的栖身之所。有的草场割过以后会留下一长条的草，因为这些都是杂草，所以农场并没有采收它。这是一点红，开花的时候，环景雉散步其间，头上鲜红的裸皮与草上点点殷红，在绿背景的衬托之下相映成趣。我拍的时候，有些花已经谢了。如果是在盛开期间，那就更美了。